讲一个长得很像石虎的猫，你们知道是什么动物？游泳证。石虎，对，在苗栗很多，对不对？它是保育类的动物，把它带回家养可以吗？不行，对。然后它也会咬人啊。这只石虎呢，它叫做泰格，它跟小女孩当当，他们要到黑森林里面去救人。请问讲到黑森林，你就知道里面可能有什么？怪物，答对了。哎，你们的警觉性很高哦，有怪物。我告诉你们哦，这个怪物呢，它有一个魔法，它会把自己变过来、变过去，一下变大人，一下变小孩。那我告诉你，等一下呢，这个怪物它变的人呢，身上都有一个特别的记号，就是身上有一个紫色的领结。当紫色的领结出现在那个人的身上的时候，他就是谁变的？怪物变的。对，哎呦，有人知道这个怪物千奇百怪，太可怕了。好，那他呢？他很会施展魔法，他会把人变得怎样？变成木头人。那当当跟泰格会被变成木头人吗？他们有办法救出他们的家人吗？啊，那神奇装备是什么啊？我们一起来看戏剧好不好？好，那我们就一起来欣赏我们的抓马剧团的生命教育音乐剧《神奇装备之黑森林历险记》，掌声鼓励！万一遇到可怕的森林怪物怎么办？哎呦，妈妈，拜托啦！也许没有什么森林怪物啊。对呀，就算有怪物，也不一定这么倒霉被你们遇到吧？啊，不然这样，我请老板陪我玩，这样妈妈就可以放心了吧？那只能再玩一下下哦。老板，我们来玩躲猫猫。没问题，我们两个一起躲。让你妈妈来找我们怎么样啊？好啊，妈妈，你要搬回来找我们哦！快，我们去找地方躲起来。哎呦，躲这边一定很容易就会找到，不然我们躲到森林里面去怎么样啊？好啊，快点快点！好的，拜拜。当当。他刚刚好像是说要跟我玩躲猫猫，请问你们有看到当当往哪里走吗？这边吗？天哪，那是往危险森林的方向耶！我一定要在天黑前找到当当才行。那个老板好奇怪哦，跑着跑着就不见了。现在怎么办？我该从哪一
貌，我只是长得比较大只而已。我可是帅气又优雅，强大又亲密，走到哪里都是完整你。锐利的眼神，聪明的脑袋，接力办案我最喜。如果你有困难，只要大声呼喊，知道它有什么名，随时都来帮助你。哎，我是猫咪，我是猫咪，黑的猫咪。锐利的眼神，聪明的脑袋，接力办案它最喜。如果你有困难，只要大声呼喊，知道它有什么名，随时都来帮助你。我是猫咪，我是猫咪，那个猫咪。我是猫咪，我是猫咪，那个猫咪。原来你是泰格，我叫当当。当当，你一个人在这里做什么啊？我跟着原油怪老板玩躲猫猫，结果他不见了。我正在想办法找到回家的路。哇，泰格，你身上的这个是什么啊？这是我们家神奇装备之一的竹枝盾，只要用它一打，就可以弹开敌人的攻击，也可以让坏人看不到我们。怎么可能？又不是童话故事。当当，当当，你在哪里？当当，终于找到你了。天要黑了，快点跟我回家。我妈妈来了。等一下，这不是你妈妈。嘿，对啊。啊，可恶的老虎，竟然坏了我的好事！既然这样，那我就抢先一步变成当当，去骗他妈妈，把他抓起来。你怎么知道她不是我妈妈？因为她的身上有千奇百怪的味道，千奇百怪是什么？就是你们常说的森林怪物啊。森林怪物！原来危险森林里面真的有怪物。我以为大人都是骗人的，只是为了不让我们跑进来玩。你的爸爸妈妈怎么会骗你？他们可是世界上最爱你的人呢。啊，糟了！你妈妈现在很危险。什么危险？她现在可能会假扮成你的样子，然后抓走你妈妈。那怎么办？你放心，我陪你一起去救她。泰格，谢谢你。不客气，我们快走。这个啊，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早餐、午餐、晚餐、宵夜的好朋友爱倒拎的油条悠悠。今天呢，要带大家来一个神秘的地方，来看看这个。来看我的绝招。这里就是传说中的黑森林。喂，黑皮妮子，你干嘛一直干扰我拍片啊？什么？干扰你拍片？来，快！爱倒拎的油条悠悠，订阅人数2，拜托，只有2个人订阅你，是你爸还是你妈？夸我啊？什么我爸我妈？他们根本不懂我想做的这个事业有多好。就算只有2个忠实的观众听我，我也要继续朝着我的梦想前进。咦，又在镜头前面装模作样。我哪里装模作样了？你明明就从头到尾都在装。演的不人，每天吵，打不烦，累不累啊？哎，等一下，你是谁呀？对啊，你是谁啊？你们竟然分不出我是谁？给我看清楚！老大，你们这次又在吵什么？哎呦，还不都在黑皮泥
希望你们跟我一起开拓这片黑森林，让世界变得越来越冷漠、自私和沉迷。等一下，老大，你当初是说会让我成为100万订阅的 YouTuber， 让我可以赚大钱，我才跟着你的耶。你也是说要帮我成为打败天下无敌手的电竞高手，所以我才会跟着你啊！你们以为我在骗你们？你们动动脑，想一想，这个黑森林的主人喜下郎，只要全世界都变成森林，没人的权利比我大。老大，那有什么用啊？你们动动脑，想一想，只要全世界都在我的手下，1、2、3，全都变成木头人，1、2、3，全都变成木头人，他们都会听你的话，他们都会把钱拿给你们花，1、2、3，全都变成木头人，再也没人比我太帅了！没错，所以你们要跟我同心协力，打造充满自私与沉迷的黑森林。很好，你们先去外面把那个被我抓到的人带进来。是，老大。你们到底是谁？我的刚刚在哪里？你想知道当当在哪里吗？谁？是谁在讲话？我是陪你女儿当当玩躲猫猫的老板，也就是你们常说的森林怪物。我就是天气来过，有时候是老板，有时候是小孩，我爱变怎样就变成那样，我可以变成星，也可以变成兽，我就是天气来过，只是在你身旁，你心里的欲望我了若指掌，黑暗森林里有解放，世界真的有人闯，都在我的手掌，紧紧地跟随着方向，我是天气来过，我是天气来过，世界越疯狂，你越爱，节奏就会过来，你的最爱天气来过。我跟你说，任何人只要进到黑森林，我都会把他们变成木头人，让黑森林越来越大，占满整个地球，我就可以统治整个世界。千奇百怪，你不能用自己的私心操控世界，你这个想法是不对的。我才懒得管他什么对不对呢。你们两个在去森林把当当抓过来，说他的妈妈很想他。是，老大，不可以！有什么不可以的？只要能达到我的目的，不管用什么手段，我都不在乎。我要把你变成没有心的木头人。1、2、3，永远都是木头人。当当，你要考100分。当当，你要当律师。当当，你要考100分。当当，你要当律师。木头人，走。哎呀，木头人，来，扶我下去。木头人，走。
别急，有耐心找。先在这边休息一下好了。海德，你盾牌好厉害！当然啦，神奇装备是我们家的宝物哦。除了竹翅盾，另外还有顶牙头盔、爬藤靴、九重护心镜和红木腰带。只要穿上全套装备，无论遇上哪一种坏蛋，我们都可以打败他。哎，为什么竹枝盾旁边有个把手啊？能不能借我拿看看？哎呀，又不是玩具，不能随便借人啦。不要那么小气嘛！你看，找到了！哈哈，我们的老大千奇百怪下令，要我们把你当抓起来。你的妈妈可是很想你的哦。嘿嘿，小的们，上，滚！不用害怕，小朋友，我们又不会对你怎样。不要害怕，不要害怕，我带你去个神秘的地方。你不用烦恼，不用烦恼，只要打怪耍宝，你开心就好。你不要害怕，不要害怕，只要做你喜欢的事就好。你不用烦恼，不用烦恼，可以拍片点赞订阅赚到宝。只要你 happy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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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happy， 爸爸妈妈世界很好。只要你 happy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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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happy， 做喜欢的事就会办到。怎么样？是不是很棒啊？这样好吗？这样会让爸爸妈妈担心哎。他们才不会真的担心呢，反正都不懂，怎么会这么好玩？ 1、2、3，永远都是木头人。我只要 happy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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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happy， 不懂我们的人性不打扰。不管谁会生气，管他谁会担心，做喜欢的事就会办到。你们走开！当当，这个好好玩，当当，你快走，我们快去救你妈妈。不要吵我啦 ！happy 啦 happy 啦！当当，你们对当当做了什么？不是我们，这是我们老大千奇百怪伟大的魔法。可恶！你们把当当变回来！过关了 happy 啦！当当，你不要乱跑！当当，哦，现在该怎么办呢？小朋友，你怎么一个人在这里呢？你要管我，爸爸。泰格，你不会是千奇百怪故意变成我儿子的样子吧？说出我们家的通关密语：喵喵喵，喵喵喵，喵喵喵喵喵喵喵。爸爸，儿子，你怎么在这里？我刚刚遇到千奇百怪的手下，他们抓走了我的朋友，我却救不了他。来，开口，提出。泰格，你放弃了吗？说出我们家的名言：只要有信心，一起合作，就能获得胜利。你看，我把你拿头盔、九重护心镜，还有红木腰带都带出来了。可是我们
好像没有可以攻击的装备耶，要怎么打败敌人？传说中还有一把千奇百怪、最害怕的海带剑，能斩断一切自私跟沉溺。我有信心，一定可以找到这把海带剑，打败千奇百怪。你先拿这些人质装备去救当当，我呢穿光速爬藤靴去找海带剑。我就管当当就去找你会合。好，出发！不管面前多困难，不要忧愁，做好完全的准备，就不再胆怯。随时幸福一定都顺利，要有耐心，做一步又一步的前进，目标正在靠近。星星一路带着我前进，我要向全世界说，我可以，不怕困难，充满力气，星星带着盼望和勇气，没有做不到的事情，我可以，星星必能获得胜利，我可以。当当，你要考100分。当当，你要当律师。当当，你要赚大钱。当当妈妈，你要考100分。当当，你要当律师。我是来救你的，当当，快走！走开！我要我们家当当变成世界级的大老板，你不要阻碍我。怎么办？他已经被变成千奇百怪的木头人了。哎，对了，可以用9重呼吸镜。当当妈妈，我怎么在这里？啊，老虎！我是猫啊！嘘，我是当当的朋友泰格，你被千奇百怪变成木头人了。对，我想起来了，但是为什么我变回来了呢？这个9重护心镜有神奇的力量，可以让人找回正直的心，恢复理智。大家看，我们家跑进了小偷。什么小偷？只是一只小猫咪而已。当当，你快过来妈妈这边。不要靠近！你们2个，快放开当当！哎，你别烦恼了啦，你们很快就会变得跟他一样了。当当，停下来，我们快回家。不要管我，我要玩手机。这里很危险，我们一定要快点离开。不要管我啦，你走开！怎么了？到底发生什么？分不清是快乐还是冷漠。妈妈的脸为何流着泪？妈妈为什么伤悲？难道是我做了什么？好像有什么在拉扯着我。妈妈的泪正在担心我，正在融化着手。
没事就好。看来九重护心镜发挥效用，让丹丹恢复理智了。什么？老大的魔咒被破解了！可恶！哎，哇，怎么会这样啊？可恶，这真的是太感人了。我也好想我妈妈。不要这样了，你这样，你这让我好像我感动啊！你别太张啊，家人一定很担心。我们的家人都被千奇百怪变成木头人了。我们真的不应该相信他。可恶的千奇百怪！你们可以告诉我他在哪里吗？我要打败他，让所有人都复原。他就在那儿，1、2、3，永远都是木头人。丢出去！这两个小东西竟然敢出卖我！小心，是千奇百怪！你们竟然打败了我的手下，害我把你们变成没有心的木头人。1、2、3，永远都是木头人。小心！哎呀，好厉害的盾牌，竟然可以砍断我的魔法！我看你能挡到什么时候？分身术！怎么办啊，泰哥？主之盾能打开这么多攻击吗？有了，只要去清理牙盔，就有全方位保护，能抵挡四面八方的攻击。 1、2、3，木头人！这个红色的是什么？我的魔法怎么没效果了？耶，成功了！我们快走吧。我们也想走，可是已经腿软走不动了。来，只要带上这条红木腰带，就能调整最佳状态，腿就能有力气。可以走路了，我们快走吧。1、2、3，木头人！可恶！木头人！你们以为你们在玩红绿灯啊？红绿灯！我一定要把你们变成木头人！哈！木头人！哎呀！木头人！木头人！不要这样耍我啊！你们这个红绿灯犯规了！哪有这样自己红灯又自己绿灯的？累死我了！喂，你们别跑！好了，千奇百怪已经追不到我们了，休息一下吧。泰哥，爸，有找到海带剑吗？还没有，但我担心你们会遇到千奇百怪，就先赶过来看看。我们刚刚才……你们不要跑！千奇百怪的声音，他追过来了，怎么办？我们快逃！哎，你们这是在做什么？这是我们刚刚逃离千奇百怪的方法。大家不要害怕，我们不能只顾自己逃跑，因为千奇百怪一定会去危害其他人。千奇百怪那么厉害，我们有什么办法对付他？我们有神奇装备，不用担心。我们真的做得到吗？当然，我们家有一句名言：只要有信心，一起合作就能获得胜利。来，大家各自拿一件装备，我们要一起合作，打败千奇百怪。遇到你们了！就算我的女人魔法对你们没有用，还是有办法打败你们。哇，好可怕哦！当然不要怕，要有信心。神奇战队，看我的力量！你们要跟上我啊！你穿的是光速爬同学，可以在危险中行动自如，我们跟不上啊！
我们一起把装备穿在妈妈身上。哇！我觉得我全身充满了力量，看招，千奇百怪！这不可能！这小女孩哪来的力量？不可能！组织者，怎么不见了？在哪里呢？泰德，我们只能被动防守，怎么样才可以攻击啊？我也不知道哎。当当，妈妈相信你可以的，你要有信心。妈妈跟你一起面对千奇百怪。我们也一起。只要有信心，一起合作，就能获得胜利。终于放弃躲藏，要投降了吗？才不会投降，千奇百怪！我要打败你！用什么打败我？你连武器都没有！我们有信心。看我打扁你们！好痛啊！这是海带剑，为什么会在你手上？原来海带剑就藏在竹之盾里面，真正有信心的人才能拔出来。有海带剑就可以打败千奇百怪了。当当，你可以的，相信你真正